色比以往的更加的艳丽丰富。马上就要到2024了，不知道你的2023过得如何？有些人可能悲伤，有些人开心，有些人可能过得平淡，那都无所谓。我们一路扎扎实实的走到今天，还有60秒。希望呢，我说的不好，我们都留在过去，一起迎接新的未来。还有50秒。哇塞，时间越来越近了哎！那如果有什么心愿，现在可以先在心里默想，在那个倒数时刻一到来的时候，愿望特别容易实现哦。还有，千万要充好电哦。现在还有40秒哦！天哪！我们今天大家可以聚集在这边呢，不管你是在看电视或是在现场，对身边的人拥抱他们，好好的珍惜他们，都是我们最珍贵的。30秒，要来到2024年，我们一起创造多彩多姿的台湾，在崭新的一年，一起。我们勇敢迎向挑战，大步向前。持续守护自由、民主、平等、永续的价值，我们一起打造一个缤纷的世界。